迎收看九点热话题，我是韦佳琪。头条焦点先带您来关注政治焦点。侯友宜被正式提名为国民党2024的总统参选人之后，根据 TVBS 掌握的消息，他连续两天打电话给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却吃了个闭门羹。甚至郭台铭一气之下，还把侯友宜、朱立伦跟黄建廷通通都封锁。争取国民党提名失利后，鸿海创办人郭台铭首度镜头前现身，带着老婆小孩要前往日本。我是我对不起中华民国的国民，对不起台湾的人民，对不起对不起，努力不够。胡总，胡总是感慨，谢谢谢谢。胡总是感慨自己没有能够出来帮忙中华民国，努力不够，努力不够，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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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胡总，朱主席，朱主席到底有没有说所谓的牛鬼蛇神？谢谢谢谢谢谢。时间就挑在5月19号，也就是国民党520大事之前，等同宣告团结戏码，提前破局。以前有没有打电话给郭台铭？问题才讲完，不知是不是真的太敏感，连麦架也 hold 不住。因为侯友宜被提名后想和郭台铭修补关系，但是两天来却连吃闭门羹。根据 TVBS 掌握的消息，其实在被提名之后，侯友宜是几度的拨电话给郭台铭，但是都是被拒绝的。根据 TVBS 掌握消息，在中常会后，包含侯友宜、朱立伦、黄建廷，甚至是柯文哲都曾经想联系郭台铭，但郭台铭通通拒接。隔一天，也就是18号，侯友宜在上午连打了两通电话，郭台铭都没接，甚至把侯友宜、朱立伦、黄建廷三个人通通拉黑。因为这段时间非常谢谢县市所长以及很多的民意代表，我要跟大家心连心一起共同打拼。那天晚上的致意就是大家团结一致向前走的时刻。侯友宜不愿正面回应是否有打电话给郭台铭，国民党中央则无回应，蓝营想营造大团结气势，但显然郭台铭暂时不愿配合演出。 TVBS 新闻张明翰、吴奎，李祖恒 SN 小组台北报道。面对郭台铭不愿再多说什么，倒是现任的台湾首富富邦集团董事长蔡明忠隔空送暖，喊话郭台铭永远都会是自己的好朋友。前任全台首富争取总统梦碎，现任全台首富要他别气馁。郭董永远都是我的好朋友，他对台湾当然是这份的心意，我想全国的人民感谢他。他会想要打电话给郭董安慰他一下吗？哎，不好意思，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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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与郭台铭永远的马吉马，同样曾纵横商场，联电荣誉董事长曹兴诚，就算政治光谱差很大，也认为错不在他。对这些东西他，没有研究不了解啊，很容易被别人那个误导嘛。是这样子吗？你觉得是这样？你真的不觉得是他蠢啊？他首富怎么会蠢呢？在商场上成功，他当然不蠢嘛。是褒是贬，听者自辩。不过这里讲的误导，是否就如同资深媒体人黄光芹的爆料，指称在16号征召前的二次会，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曾当面对郭台铭说：“你民调拉不起来的原因，就是到中南部见了太多牛鬼蛇神。”这指的是不是曾表态挺郭的议长们？我不是朱立伦主席的，我不晓得他的想法或者他说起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在吵吵闹闹，对我们国民党绝对是负面的了，所以我也不表示说什么意见。不知是真是假，这口气先吞下，但疑似被影射牛鬼蛇神。曾表态挺郭的彰化县议长谢典礼，就在脸书写下自己属羊。郭台铭董事长展现非凡的气度，而中南部的议长们更是国民党长期并肩作战的伙伴，恐怕这些造谣者才是他们口中所谓的牛鬼蛇神。就算台面上没撕破脸，爆料却是一篇接着一篇。 TVBS 新闻同学会台北报道。现在随着郭台铭的出局，很多郭台铭的支持者都表达不满。媒体人黄阳明就说了，这些郭粉可不都是蓝军，所以侯友宜如果想要拿下总统宝座，这群郭粉恐怕得先整合才行。怎么说的呢？请教资深记者邱婉柔。
侯郭之争现在确定了，就是由侯友宜出现来代表国民党选总统。但是这郭台铭的票能否顺利转移到侯友宜身上呢？媒体人黄阳明就分析，其实是不太可能的，因为郭粉的组成呢，可以说是中间偏科选民，本来就不是那么打算要来挺或是支持侯友宜的，这也是国民党现在最大的困境。侯友宜该怎么整合呢？也是成为了最大关键。另外再加上现在这整个三角都的民调对比，多份民调都显示出呢，郭台铭的支持度是比侯友宜还要高的。最后呢，就是这个郭台铭呢，现在也觉得他被朱立伦骗了，很多的情绪呢是无法宣泄的。而国民党要赢呢，他也认为说未来的四个月是一个很大的观察重点，就是柯文哲呢能否变成第二名，而侯友宜呢能否变成第一。如果最后侯友宜的民调呢还是无法超越赖清德，甚至是赢过柯文哲10个百分点的话，这个蓝白合就是有困难，是根本不可能。另外他也认为说呢，国民党其实在打政治策略的时候呢是比民众党还要差的。像这个 BNT 案呢，柯文哲是马上声援了郭台铭，所以看得出来呢，这个民众党在近期的政治策略上面是比较精准也比较正确的。而现在2024的总统蓝绿白三咖都正式成型。根据 TVBS 最新的民调显示，侯友宜30%的支持度拿下第一，领先赖清德3个百分点。而柯文哲的支持度也有23%，不过还是有20%的民众没有表态。镜头前玩自拍，但看了照片不满意，再来一张。现在要参选总统，形象不马虎。随着2024撒卡都正式成型 ，TVBS 最新总统民调曝光，侯友宜以30%的支持度逆转胜，打败赖清德的27%，但两人仅差距3个百分点，还有20%的民众没有表态。交叉分析发现，20到39岁年轻选民，柯文哲占优势。侯友宜则是支持度最低，但在60岁以上，侯友宜微幅领先。所有的声量我都可以尊重，最重要，我们要做好自己，能够得到人民的信任。身为新北市大家长，侯友宜在北台湾从北北基到桃竹苗都是领先拿下第一，不过在云嘉南高屏澎则是民进党的赖清德占优势。中南部反侯态势，侯友宜也在征召后打电话给蓝营13县市首长，包括挺郭派的花莲县长徐祯蔚，徐祯蔚也表示会支持党中央提名的人选。而在云林，日前前县长张荣卫、前立委张家俊都表态力挺郭台铭，张荣卫还居间牵线促成郭韩会，张家班支持态度明朗。而侯友宜被征召当天，南投县议长不满还退党，侯友宜讲话讲到烧瞎，还是一一致电争取支持。我们就是也对他表示这个支持，他也请我特别向议长再打个招呼，那将来如果来到南投的时候，也会再次的这个来拜会议长。既然已经尘埃落定，讲这个呢，我们不要哈啊被分化哈，也不要见缝插针，修补蓝军关系，侯友宜下足功夫。TVBS 新闻。董俊云轩台北采访报道。而现在撒卡都的局面，身为第三大党的民众党，在党主席柯文哲的带领之下，有没有机会能够拿下200万票？现在产业界都看好，也让蓝绿都很头痛。再交给婉柔带我们来了解。民进党虽然早早确定了由赖清德来代表民进党选总统，不过在对手还没有正式出炉前呢，也是让民进党很紧张。尤其这侯郭相争呢，民进党可以说是紧盯两个人的气势，所以他们一度呢是把侯友宜视为唯一的假想敌。但是郭台铭呢最近几场的大造势中，这个气势也是非常的惊人，也让他们想说会不会有可能最后是征召郭台铭呢？但他们事后又觉得说呢，其实郭台铭呢因为没有国民党籍的身份，如果征召的话呢，这正当性当然是会不足的。那现在呢，国民党拍板确定了，就是由侯友宜出现。那么国民党侯友宜，民进党赖清德，民众党是柯文哲。柯文哲现在也可以说是让蓝绿非常头痛的对象，尤其现在企业界预估说呢，柯文哲呢可能会拿到200万票的总统选票。那民进党评估说呢，虽然朱立伦喊说要整合非绿大联盟，根本是微乎其微的。那这样子柯文哲来选三角都的态势之下的话，这个差距可能会很小，这柯文哲将是蓝绿非常头痛的对手。
民进党主席柯文哲将在520召开参选总统宣誓记者会，他下午呢在办公室准备讲稿，也公开了他个人的主视觉 KP。 那么副手会不会是郭台铭呢？这个总干事黄珊珊就说，天下很大，谁都有可能。边念边划线记下重点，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埋首苦读的就是520宣誓选总统的讲稿。除了号召支持者共襄盛举，当天党公职包括新竹市长高虹安都会出席。柯文哲不是来消灭蓝绿，而是让大家都能够在一个共荣社会里面一起为台湾找出新的出路，宣誓我们台湾民众党会在接下来的这段时间怎么样来达到我们团结台湾的这个目标。首度以柯文哲竞选总干事亮相，黄珊珊似乎也宣告不会柯珊配，但也不放弃寻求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合作机会。副手我们已经讲了，我们也会向天下征才，那我现在的任务就是做好总干事的工作。向天下征才的部分有包括郭台铭，天下就很大嘛，所以谁都有可能。副手搭档还在寻觅中，倒是柯文哲个人主视觉先曝光， KP 就代表 Keep Promise。 Keep Promise 是说到做到，台湾的政治人物里面很少数有人可以说到的事情几乎都做不到，我觉得这是柯文哲的特色。还有竞选小物印上 KP 的一白一灰 T 恤，柯文哲早就穿上身，抢先在下周亮相前先公布，因为网络上已经出现山寨版。同样印上 KP， 黑白灰蓝通通有，一件不到400元，还好新住民这不是正版，但这网页已经下架。买一些仿冒的，可能会也帮不到柯文哲。在下个礼拜我们开网开通以后，你就可以上网捐款，捐款之后就可以实质的帮助到柯文哲。竞选官网、政治现金专户都将陆续公布。柯文哲的总舵手抵定，心目中的最佳副手还在出缺中。TVBS 新闻花少平 PP 台北报道。那么代表民进党出战2024的赖清德想要延续执政，除了得看选民买不买单，蔡政府这七年多来留下的执政成绩单，还得改善民众不满的地方，让选民再相信他一次。有哪些部分要特别注意的呢？再交给婉柔。明天就是520了，也是总统蔡英文就职满七周年的日子。但这七年来执政表现好吗？在野党当然说总统是不及格的。像我们就认为说呢，这政府在防疫表现上面是很差的。另外呢，就是这个经济产业房价呢是非常高，当然也不 OK。还有呢，去年发现说很多政治人物的论文是涉及抄写，这抄手当然不及格。还有这黑金治安惹民怨，所以呢，看下来呢，整个内政问题呢是最被为国人诟病的。现在呢，赖清德想延续民进党执政有可能吗？他要怎么解决蔡政府的资产，还有解决他的执政包袱呢？民进党内的人士自己也分析了，过去呢打的这个抗中保台牌呢，在这一次的大选呢是没有用的，解决内政经济问题才是首要任务。那政党轮替有希望吗？国民党现在就喊出了他们有非常深厚的执政经验，而民众党则认为说，台北市长柯文哲呢已经当了8年的市长，所以也可以把台北市政的经验复制在国家大政上面。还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拿起手机扫描旁边的 QR Code 加入 TVBS 新闻 APP， 更多的即时讯息带你一手掌握。再次欢迎特拉斯下议员的来访，在民主自由的道路上，台湾和英国并肩同行。在打出外交牌，总统蔡英文520就职七周年前夕接见前英国首相特拉斯，要展现国际力挺，内政成绩再也一致打上不及格。6分是及格的话，这是一个适当的成绩啊。国民党立委江启臣针对蔡总统的青年政策调查，其中青年低薪不满意67%，青年事业有68%不满意，居住正义更高达71%不满。蔡总统首任就职演说曾说要为年轻人打造更好的国家，七年下来只获得3.72的低分。蔡副总统他即将要选总统的人，他看到以后应该会睡不着啊。勒色时间，内政摆烂，这就是现在蔡英文面对台湾内政的一个鲜明的写照。国民党抨击蔡总统施政成绩差，副总统赖清德也难脱关系。日前赖清德说房价正在掉，跟内政部长林佑昌的年轻人买不起房是因为没规划，也成为在野阵营炮轰焦点。十大民怨之首，第一个绝对就是过高的房价，宣称要去解决这个房价问题，结果七年之后房价是创历史的新高，
民众党跟时代力量分别列出蔡政府缺失，从口罩、快筛、鸡蛋等一整列的国家队，却是人民疯抢物资的讽刺，打架反让台湾成为诈骗之岛，更别说一堆新设的办公室。这些国家队办公室，我还是要必须讲哦，真的是不要设还好，少子化办公室，搞到我们快全国要绝子绝孙啊。蔡总统引以为傲的国家队和各种宣传数字，蓝白黄总结一句，充其量是口号治国的大内宣。 TVBS 新闻华少平、李平台北报道。民进党立委郭正亮之前呢，他是当过立委，不过他今天宣布了要退出民进党，他质疑曾经多次遭到检举，北市党部却首次受理，而且开除党籍的决议。郭正亮认为，这民进党已经违背言论自由的中心思想，因此抢在开闸前先喊退党。5月16号，台北市党部执委会就根据有人举报嘛，然后他就做了那个开除党籍的决议，不满发表言论却被检举破坏党誉，而且北市党部还受理。不等结果出来，民进党立委郭正亮172字声明抢先宣布退党。会送到执委会做出开除决议，这个是第一次。这个就是一个政党对党内言论自由它的一个尺度的展现啦。我不会对那个部分做争辩。那尊重党部决议嘛，那我自己就退出了。党中央开闸前退党，同志也没打算挽留。虽然郭正亮坚持君子绝交不出恶言，但党内似乎没打算跟进。郭正亮为了赚取通告费，跟中共沆瀣一气，用不实言论、错假讯息来破坏国家团结，令人无法与其同道同盟。面对国内外很多的一些认知作战的同时的时候，也希望大家能够思考哈，就是谨慎的善用这样的言论自由了哈，来确保台湾的民主自由。赖瑞龙，你要小心被政府认知作战，你要做推论，要做质疑。你是不是都把它理解为抹黑了？质疑标榜言论自由的民进党江城一言堂，同样勇于表达不同意见的，还有被点名的立委高嘉瑜、何志伟，以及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加上吴子嘉与郭正亮，这被戏称为“尖尾吴郭瑜”的组合，已经少了两人，下一步是不是就是九合一大选？批评行政院不手软的尖尾鱼呢？我已经被枪毙好多次了，网罗这一些文字狱，我觉得对党是伤害的。曾经的立院前同事来送暖，近30年党龄。终于还是要分手，点滴在心头的恐怕不止人情冷暖，还有曾经的共同价值也跟着远扬。 TVBS 新闻刘立成、林佳慧台北采访报道。大陆宣布即日起恢复台湾旅行团到大陆旅游，连机加酒的业务也开放了，等于欢迎台湾人到大陆自由行。对此台湾旅游业乐观其成，但除了出境之外，更希望入境也能够开放。大陆向台湾团客招手，国台办说恢复旅行社经营，就连文旅部也宣布开放机加酒业务，等于欢迎台湾民众到大陆自由行。对此，不少台湾旅游业者都说乐观其成。组团到大陆的话，那这个当然就是说，旅游业者会就是乐观其成的一个状况。出境市场的产值，或者是入境，都是一个好消息。但目前观光局还不会解除禁团令，陆委会也曾呛重新恢复观光旅游需要配合透过机制协商，而非经由放话。如果恢复那么基本上呢还是要对等要双向尽速来启动我们观光小两会。观光局说希望这个月双方就能坐下来谈，但业者已经摩拳擦掌，雄狮正着手规划热门产品，但两岸直航11航点航班量才恢复23%，初期以北京上海为主，山夫架设完成大陆线商品将陆续上架，已准备70%以上，会深度规划新疆、内蒙等地。而易飞网则说等解除禁令后推行程，以直航城市优先包装，转机航点次之。苏州啦、杭州啦，这一直都是我们台湾游客喜欢去的地方。再来，比如说那个张家界啦，再更远一点的南疆、北疆，其实也是目前游客一直询问度有的。过去疫情前，大陆旅游和商务曾有高达53航点，每周超过800航班。业者预估未来开放观光会涌现台胞证办理潮，买气旺渴望达到80%。不过，观光客到大陆想用支付宝、微信支付等，会遇到得开通当地手机号码和银行账号难题。目前能透过开户绑行动支付或用国际信用卡储值电子钱包两种方法解决。
大陆单方面张开双臂，但台湾业者更期待陆客能来台。旅行工会也附录交流，希望在两岸航点陆续复飞后，争取开放陆客自由行。TVBS 新闻连南宏俊伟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